场雨奏，天空却突然下起鹰架雨。园林斗六一处工地建案，整排鹰架像飞的一样往外甩出来，更可怕的是还压住了工人。因为雨下很大嘛，然后我想说拿手机出来拍一下，就刚好拍到那个鹰架倒下来，飞到机车棚这边。119接获报案，多人受困，启动大量伤患救护。救难人员到场，得先排除堆叠成小山的杂乱鹰架，救出受困工人。尤其此时风雨没有变小的迹象。救难雪上加霜，初步统计有5个人受困，1名男子头颅破裂，明显死亡，还有1名女子抢救出来，现场没了呼吸心跳，赶紧送往医院抢救。另外还有3名女子也受到了轻重伤。另外有10个人有10个人受困在那个今天监狱的那个比较安全的空间刚刚已经有本局人员引导出来，其他的状况目前跟那个承包的厂商还在协调如果把运价移除其他人还在搜救当中。意外发生在7月6号下午4点多，而同一时间，中央气象署也针对彰化、南投跟云林县发布大雷雨即时讯息。出事的建筑物是云林斗六福茂科技公司的新建厂房工地，重大的公安意外，第一时间除了抢救伤患，也要调查工人们是冒雨施工，站在鹰架上遭强风豪雨吹落，还是已经停工，大伙儿们在1楼躲雨被掉落的鹰架重压，这些还要等相关部门追查厘清责任。TVBS 新闻张崇敏、陈淑显、洪彩伦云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